继续分享天涯神帖系列。文明外衣下的人类社会，一个真正通透的人，他永远只相信天道规律，而不是人类文明所构建的那些有的没的。如果你问他要怎么样才能混得好，那么他多半会让你去多看几集《动物世界》。丛林法则永远是这个星球上最基本的法则，无论你接不接受，它都发挥着道的作用，并且贯穿于一切生物的生存空间。当然，这也包括了人类社会弱肉强食，适者生存，此乃天道运行的法则。所谓的人类文明，不过是强者精心编织的欺骗世界的谎言，其用心在于更有效地管控和驯服弱者，而众人却认为这是区分人和动物的标识。别忘了，我们人类亦是动物的一种。绝大多数人在教化的迷雾中徘徊，双眼被蒙蔽，难以洞察地隐藏在表象之下的真相。强者巧妙地运用文明的外衣，不动声色地掌控着弱者的命运。猎人与猎物的角色在悄无声息间逐步形成。这条视频值得你认真看完，因为它将带你领略最真实的人类社会，让你看看什么才是人类社会的真相。相信你看完之后定会被深深触动，收获前所未有的启示。由于信息量比较大，一下子消化不了的，建议你收藏保存，对你有用。人类社会本质上和动物世界一样，在动物世界，食物链顶端的猛兽可以随意捕杀弱者，用弱者的尸体来填饱肚子。在人类社会，强者驱使弱者劳动，享受弱者的劳动成果。在人类社会的架构中，存在着这样一种看似既定的分工模式：弱者从事耕地、扫马路、挖矿、挖煤、搞基建、守厕所、打螺丝等又脏又累又危险的工作，日复一日，年复一年，用自己的体力与精力换取着微薄的生存资源。而处于食物链顶端的强者则掌控着截然不同的工作内容，他们精心制定着社会运行的规则，以管理者的姿态统筹各方，通过教化的手段传播理念，甚至不乏运用洗脑的方式来巩固自身的地位和利益。强者将底层弱者辛苦创造的劳动成果巧妙地集中起来，随后进行所谓的再次分配。在这一过程中，他们为自己构筑起优雅精致的生活，同时也给予底层弱者仅能勉强维持生计的份额，以便能够长久地利用这一庞大的弱势群体资源。不仅如此，当利益的争夺需要诉诸武力，当战争的硝烟弥漫开来，强者常常会编织出一系列冠冕堂皇的理由。这些理由如同华丽而虚伪的幕布，背后隐藏的却是驱使弱者奔赴战场充当炮灰的真实目的。他们用诸如荣誉、责任、使命等宏大概念鼓动那些弱者，为了所谓的国家、民族、信仰等抽象概念，义无反顾地投身于血腥厮杀之中。而当战争的风暴终于平息，强者们则理所当然地坐享其成，他们将自己的名字镌刻在历史的长卷之上，享受着后人的歌颂与敬仰。而那些在战场上真正浴血奋战、付出生命代价的弱者们，却如同被岁月的洪流无情淹没的沙砾，绝大多数连一个简单的名字都未能留下。他们的牺牲与奉献在历史的宏大叙事中被轻易地忽视与遗忘，徒留无尽的悲哀与不公，在世间的角落里暗自徘徊。动物世界，强者是凭借狡猾及自身强劲的体魄和耐力、锋利的牙齿和爪子、团队协作等方式战胜数量庞大的弱者，取得绝对的控制权。强者统治弱者，不管在动物世界还是在人类社会，这一规则不管是过去、现在还是将来，永远不会改变。说白了，这个社会就是一个生物链，就是强大的吃弱小的。其实作为我们人来讲，我们搞的就是弱者。这个社会一定是把刀磨好了，向着弱者伸出去的，而不是向着强者，这是天道。假如你跟天道对着干，那么你的生活就一定过不好。你不要觉得人类有多伟大，本质都是衣冠禽兽。一个生物想要存活，就要吞噬别的生命来获得能量，这是最本质的生存之道。你不吞噬别人，就被别人吞噬。
我之前讲过，生活需要佛性，而生存需要魔性，唯有入魔才能支配操纵更多的资源。当你不能成为猎人，那么你就注定成为猎物。一个幼稚的人习惯性从童话中获得意淫的快感，而一个成熟的人习惯性从动物世界看到本能和真相，从而拥有力量。世界就是不同的人获得不同的能量，有的发现真相成为猎人，有的活在幻想沦为猎物，这就是大自然给生物界设定的命运。那么猎人与猎物到底怎样形成的？生物界直接血腥、虐杀、弱肉强食是赤裸裸的法则，而人类因为有思想，创造了文明。可这文明又何尝不是一种更高级的虐杀手段？虽褪去了血腥，但更迷惑人，更让人不容易发觉，让人一辈子深陷其中。你的父辈是猎物，那么子孙后代多半也会成为猎物，因为本能遗传真正的强大，不是你因为幸运在风口成为会飞的那头猪，而是让自己真正拥有猎人的基因，并且凝练为家族传承的基因。因为在这个世界的暗面逻辑里，猎人绝对支配操纵猎物，或称作少数强者，绝对掌控多数弱者的世界。宇宙物化定性之后，就是金字塔结构，从认知到财富到各个层面，不以任何人的意志为转移。当金字塔结构没了，人类社会也会直接消失，这就是柏拉图心中的理想国。人类层面，猎人与猎物是怎样区隔的？或者怎样就是猎人，怎样就会是猎物？答案就是认知，认知就是接近真相的距离，纬度越高，离真相越近，高纬对低纬是绝对的支配、操纵、玩弄、疑惑的关系。若想从猎物变为猎人，只有一条路，那就是认知升级。而现在认知这个词也被用烂了。什么是认知？没几个讲得明白。认知是从真理获得源源不绝力量的方式，是动词，不是名词。那么提升认知提升的是什么？就是从真相中获得力量的能力。为什么多数人都是猎物？这个世界永恒的层次就是道，法术道是规律，法就是人为对道另外制定的规则，制定规则的永远都是赢家。玩游戏的输赢都是猎物，就像那些企业家看似成功，其实只是游戏里的赢家。对于规则制定者而言，都是蝼蚁一样的存在，不论多强大，恰似谈笑之间。当一个人看到真相就知道自己多渺小，就不会过分的固执。而一个没有打开格局的人，总认为自己那一套为人处事的标准是高尚而又伟大的，因为不知道天空古在井口谈天下。先还别说规律，就光目前所制定的规则，就让很多人一生甚至世世代代沦为猎物。因为世世代代当猎物习惯了，就坚守着猎物的那一套人生标准，还自以为是猎物当久了会刻入骨子里的。很多人没有认知，只有接受一套道理，而这套道理是社会大众都认可的。社会大众有无数个跟你一样的同类，为什么？因为大家都是被故意塑造成这样，你认为的标准就是更高为操纵你的牛鼻子，而你却把这当作真相。人类社会的虐杀更具迷惑性和复杂性，人自己本身就是矛盾体，都在寻找生存和生活的平衡。这是两套不同的系统，用一种方式去面对两种不同的标准，注定是纠结和矛盾。多数人都活在矛盾中，到底是追求精神的解脱，还是物质的丰盛？其实不论你想追求什么，都有猎人发现了你的漏洞，要么主动猎杀，要么伺机而动，用你想追求的物质来掠夺你本来就一无所有的物质，用你想追求的精神来用娱乐占据你整个的生命。你自以为是的骄傲，其实是漏洞百出，随时都可能葬身火海。不要感叹命运不公，每个人的人生都由规则决定。很多人从不讲究规则，根本不知道什么决定着生存的命运，更不了解如何不被猎杀或者可以猎杀他人的密码。人类的复杂，为了更高级、更持续、更稳定，虐杀和控制各路人马，绞尽脑汁创造了所谓的各种文明。当你知道文明只是外衣，脱去外衣看到真相，你才能正确使用文明。
为什么悟性低的不能跟他谈真相？因为他会本能地用他的世界标准来审视一切，你讲的超越了他的范围，他只能本能地排斥。然而你迎合他，欺骗他，满足他，才感恩戴德。这种人只配使用顽疾扔。真相是血淋淋的人看人只能看到皮肤，现在皮肤也被外衣掩盖，皮肤下面的血液和骨骼才是生命的能量。有几人愿意看到那血淋淋的涌动呢？去掉文明，你才能发现文明就是一台制造假象的精妙机器。当一种假象被识破揭穿，又会不断升级迭代，继续编织那迷人而虚幻的罗网，令人深陷其中，难以自拔。在这个被复杂规则与隐秘真相覆盖的世界里，每个人都面临选择，要么继续作为无知的猎物，在不知不觉中被掠夺与驯服，要么勇敢地追求认知的提升，逐渐转变为洞悉游戏规则的猎人。只有摒弃对理想化文明的盲目追求，揭开事物的本质，不为外界所惑，才能真正掌握自己的命运。好，这一期先讲到这里。本文全篇共计5万字，出自天涯神帖1000篇合集。